永龄基金会申请采购德国 BNT 疫苗的进度呢，在下午疫情中心的记者会，指挥官陈时中有最新回应，一起来听。我们其实跟这个不管是这个鸿海的本身我们就做一个非常相关的一些联系。好，那至于说有一些的困难，我们也渐次的都在讨论相关的这些困难点怎么样来解决。那另外呢，我们大概就是这些相关的这些疫苗的 EUA。好，我们大概下礼拜也会做就是说几个的药品的 EUA 让它先通过那方便以后拿进口。另外呢，外界传言说这个郭台铭投资的台康生技要争取 BNT 疫苗代工。陈时中说呢，这个郭台铭在台湾来做代工，或者是做这种所谓的授权制造，他们都非常的欢迎，并且呢，指挥中心会尽量的给予协助。好，不过呢，永龄基金会的这个执行长刘幼彤则是回应呢，这些都是外界的传闻。